陈志忠议员。好，多谢台湾主席吼，柯议长啊，韩市长啊，各位啊，咱起户的啊，这些团队的成员吼。今天这个咨询的时间吼，有几个重要的问题吼，要来请教韩市长吼。那当然首先吼，嘛爱对市长来表达我的祝福啦吼。市长有讲我拢无甲你祝福吼，所以特别要对市长表达祝福吼。那也希望说在早上市长有讲嘛吼，讲截至目前为止都没有考虑啦。所以我们也祝福韩市长吼，在目前之后吼，那可以有这个机会来代表吼。国民党、贵党来参选总统吼，这是表达我们的祝福。但是嘛，要提醒市长吼，不要忘记吼，这个是很严肃的责任，就是你对于277万市民哦，你的这个责任很重大哦，以及你对于市政的哦一个承诺啦。如果你去选总统的话，哦，这牵涉到说市政什么人要来搞，哦，以及着对市民的承诺。是不是有跳票的问题，或者是绕跑的问题？我想这个韩市长应该也会审慎思考哈。来，刷瑞西，今天要来请教市长的几个重点啦哈。第一个部分，当然早上市长有回答的，我得卖重复哈。早上党团也有质询哦，有关于市长这次到中国的访问哦，当然在 MOU 看起来哈，好像是有成功，我们希望说到最后都可以落实。但是在政治上面的一些讨论吼，引起很大的一个争议吼，也让台湾人民真惊吓啦。所以我在这要回到一个比较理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当然到中联办或者是国台办这一个会面的事情，为版本都不一吼，有都到底是临时安排，还是说事前就有规划，或者是说是这个韩市府这边要求的，或者是说是。中国那一方面安排的是客随主便吼，是为的高朋友吼啊，当然这版本都无啥讲哦。但是我要回到一个比较理性的问题，请教市长吼，其实很简单，就是说您这一次你也带回一些订单哦，为农渔民吼，要争取这大家啊，刚刚讲乐观其成哦，希望最后落实。那如果没有安排中联办、国台办这个部分的行程，是不是这个订单就没有办法签？还是说没有去中联办，无国台办啊？订单赶快咱摕回来，是不是这个简单的问题？请教市长，谢谢。哎，市长到位。谢谢陈志忠议员，谢谢你的祝福。关于这次中联办之行，已经解释过非常多次了。我们尊重地主的安排。那关于订单这件事情，跟您拜访是两件事情，我们不想把它合在一起。好不好？两件事情，对，我们帮农产品、渔产品找通路，尽我们最大的力量，那维持各方面的关系，大家能够多交朋友、多交流，是如此。好，谢谢市长哦。所以市长回答就清楚，哦，这个订单哦，为农渔民拼经济，为的各样拼经济，让中联办是没有关联性的哦，所以就顺着市长的解释哦，那为什么一定要进入到中联办？哦，中联办是这么敏感的一个政治单位，哦，你若讲是为着交朋友，为着博感情，够有必要讲去跨越目前台湾社会、台湾人民，哦，今仔上新的民调是过半数以上认为讲，你去人中联办的见面，哦，是不适当的，哦，也认为说不应该私下跟中国官员的见面，哦，即使市长说我们没有谈政治议题，但是过半数的台湾民意是反对的。那既然是跟拼经济无关，没有牵涉到为这些农民、渔民谋福利，为什么一定爱去中联办呐？吼，这是我的问题。吼，所以咱稍微比较一下哦，这个市长也有提到说，以前陈局市长和这个赖清德市长吼，去到中国，咱这影片先看一下来。我们的马英九总统就在这个部分，赖清德来大陆讲了些什么？做了些什么？台独是民进党主张，可是，在程序上是完全尊重台湾人民。我强烈支持九二共识，和平统一、一国两制，谋求国家统一的九二共识。好，谢谢市长了。我想这个赖市长讲什么？那陈局市长讲什么？这个很清楚。就是说，起码在面对中国的官员，我们要讲出台湾的民意嘛。
哦，早上市长说你反对一国两制，哦，不支持一国两制，哦，我跟他讲这真好啊，哦，但是你讲希望讲唔是哪里咱的艺术厅咧讲，哦，面对中联办，面对国台办，面对着中国的媒体，哪一东西市长你会当讲出，才是你所讲的这个定调。我相信讲今仔日嘛拢无这个代志，哦，今仔日这个代志会真顺。我们比较一下，说过去哦，包括贵党洪秀柱主席，包括这个连战哦，他们去中国有讲到说这个存一中含义哦之意哦，求一中原则之同啦哦。起码我讲的讲不赶快的收窄嘛，哦，就是说一中的解释是不赶嘛哦。在这个吴敦义最早也有讲到说求同存异哦，起码我讲的几个意啊。朱立伦市长嘛，我讲的讲内涵意义有所不同，九二共识啊哦，来这个。哦，所以九二共识到底是什么？我觉得这要先厘清啦。哦，刘捷一讲得很清楚嘛，习五条，哦，就是这个发展指明前进方向，哦，要共同坚持九二共识。安峰山国台办的发言人毛共，在坚持九二共识基础之上，才是城市交流的一个这个基础。哦，那韩市长讲说强烈支持九二共识，哦，定海神针呐，哦，所以这个。延伸出来的问题就是讲啊，九二共识到底是啥物？哦，九二共识在习近平中国国家主席的解释做清楚啊。九二共识一国两制嘛，清楚定义九二共识，两岸同属一中，共同谋求国家统一，探索一国两制台湾方案。哦啊，所以大家看到做清楚，九二共识在中国的解释是一国两制呢。所以我们要请教这个市长啊，如果在这种情况下，你还要支持九二共识吗？蒋经国这个顾总统他也有讲啊，不要对中国有幻想啊，不可能有一国两制哦，不切实际的哦。所以我们要问市长是说，韩国瑜市长版本的九二共识，跟这个习近平主席的九二共识是不是一样的啊？如果说是习主席所定调的。一国两制版，市长早上也讲反对一国两制，那安内许准定是不是各位强烈支持九二共识？哈，请教市长，谢谢。哎，市长单位，谢谢陈志忠议员。我没有带团去大陆之前，还有香港、澳门，贵党很多人都讽刺我，甚至挑衅我说，我敢在中国大陆讲出中华民国四个字来吗？我讲了，市长，你是在刘捷一离开之后才讲。第二，我下了香港机场、澳门，这么多中华民国的国旗在欢迎我，台湾有哪一个政治人物有办到？你这些通通不说，你通通都不说，在刘捷一的面前可不可以讲？但是我已经讲出中华民国。上次在质询的时候，林世辉你就在这里，你说我敢不敢在中国大陆？我讲了，面对面的时候敢会。第三。我讲的九二共识是中华民国，你们一定要扣韩国瑜是支持一国两制，我不晓得居心为何。第四，今天早上我报告了，高雄市的未来只能有朋友，不能有敌人。那习近平的版本是一国两制，市长接不接受？我现在要讲我的，我已经讲过我不接受一国两制，我刚才摸着我的心脏，你要我再摸一次吗？早上有看到，所以如果。谢谢市长，所以如果九二共识是一国两制，你不接受吗？你这么关切的问题，我再念一遍。你一直说我的九二共识是什么？这非我说习近平的版本是这样，你的是不是跟他一样？我现在讲我的，你又不听，请说。我一直强调九二共识就是依据我们中华民国宪法本文增修条文以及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我是九二共识的坚定支持者。如此一来，我们强烈支持捍卫中华民国，我们整个的未来才是开阔的。才能够达到高雄市货卖得出去，人进得来。谢谢市长的解释哈。但你卡多阿有讲啊，这个卖农产品，人这个政治议题是无关啦哦，所以满边讲的爱有政治前提才可以卖农产品呐。哦，而且韩市长讲的九二共识哈，毕竟是你自己在讲哦，你伫国际社会顶管所看到的哦，必须习近平中国所讲的是一国两制。哦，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台湾人民不能接受的红线呐、啊。哦，所以也呼吁韩市长不要低估台湾人反对着一国两制，也是讲反对着
这种的一国两制的九二共识啦，好，一国两制的九二共识的那种的抵抗以及不满，不然也不会有今天的民意调查过半数51%，认为说你跟中国官员的见面是不适当的，以及你跟这个中联办的见面是不适当的，这是晨报的报道啦，这我哪有共轨，包括像香港的相关的报道，认为说是不是默认一国两制的问题，这是国务院美国国务院的报告，指出说香港的这个民主自由倒退中，亚洲时报的报道也讲到相关的质疑，金融时报的报道，华盛顿邮报的报道，所以你这个国际媒体在看，我相信讲咱台湾不是关起门来自己讲自己喜欢听的啦，国际社会为什么安尼看？当然韩市长你说我的没有啊，我是中华民国版本的嘛，但是在中国的解释不是安尼嘛，无上无咱伫因的面头前，咱会当表达出来，而不是说在他离开之后。你所提到的历史上的中华民国嘛，我的建议啦，哪会当安尼的时阵，我相信讲，今仔日民进党团，大家会甲你拍破啊呢，大家假嘴变阿嘴，大家都唔敢讲话，因为韩市长，你有捍卫台湾的国家主权嘛，然后你有在中国面前表达出台湾的主流民意嘛，那这些国际媒体，你说民进党讲的对你不友善，还是讲大家咧甲你扯后腿，我相信唔是安尼，啊，敢讲这些国际的媒体？大家人你也无完无休，他会故意去扭曲你的话吗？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立场啦。希望市长来尊重台湾主流的民意，也不要低估这一股民意的一个力量。接下来我们回到这个市民健康的一个议题，探及优守睡眠爱狗，所付诚可贵，健康价更高啦。市长说要发大财，这个我们很期待。但是比发大财更重要的事情，高雄人民的健康潜藏重大的危机。根据这一个内政部的统计资料，高雄市民的平均寿命哦，全六都内底上低啦。高雄市的平均寿命哦，男性75.93岁，女性82.41岁，在六都比较是最低的。高雄人敢讲是二等啊三等，为什么特别低命？再来搁看卫福部的六都市民得癌吼、罹癌的发生率，高雄市吼、男性是排六都第一名，女性吼、排六都的第三名啦，而且不管是男女平均都低于全国平均1.3岁，低于1.3岁。我相信市长，你看这数字，你也敢讲这？应该是真害人啦吼，尤其在像我的选区小港前镇重污染区，平均寿命会更低，所以我觉得这是大家必须知道的一个高雄市民的健康危机，因为咱的工业，咱占的伊的比例是超过半数嘛，农业其实不高啦吼，工业污染造成的危机，包括 PM2.5，高雄啊排第一名啦。PM2.5 的污染，高雄排第一名啦、所以在这个几个数据上面、我们要拜托市长、拜托市长可以重视高雄市民的一个健康。为什么咱的得癌率特别高？为什么咱的平均寿命六都最低？我相信我们的医疗、我们的各方面慢慢也有在提升嘛。所以要拜托市长，在你的施政报告里面哦，当然你有真侪内容。但是我无看到你特别去讲到要怎照顾市民健康的部分，怎么去关照我们市民的健康，包括产业怎么去转型，降低污染，污染的防治，循环的绿色经济，改善生活品质，上烦恼是啥市长？真正唔通讲发大财哦，赚会到开袂到呢，花会到食袂到啊！高雄市民当然期待大家可以越来越富有。但是如果我们的健康遭受威胁，我们的命都没有了，这样会想要发大财也没什么意思。最后请告市长是有关到小港沿海迁村的问题，我记得我上次也请教过市长，市长说你一定会捍卫沿海六里大家的权利，我们相信市长的一个保证，早上你在施政报告也有提到说会加速这个相关的进度，但是我们要问一个比较实际的问题，在这一个具体的期程目前还没有定出来啦，
好，比如讲需要五当，需要八当，我需要十当，需要偌久我唔知影。每一遍，我若去到沿海，沿海六里。沿海都在问说具体时间表有没有，所以是不是在这个议事厅哦，可以拜托韩市长哦，站在怎么样来保护沿海六里居民权利健康的立场，可以要求市府哦，责成相关单位哦，是不是定一个具体时间表？因为要有具体时间表，叫我都加速啊，这个加速两个字哦。大概沿海居民已经听了十几年了啦，都说要加速啦，但是将来都没结果啦。所以现在市长上任，希望气象不同，是不是市长可以定一个具体时间表，让沿海的居民也有所依循？那在这一个具体期程里面，大概要办什么事情，靠有所本嘛，靠有些依循，也才有办法加速，是不是可以请市长回答？市长当然，谢谢陈忠义议员。上次交代了六个里，我们都发局林局长一个一个都肯谈过。第二个，你这么关切日期，4月11号早上，行政院张景生政务委员亲自针对大林埔召开专案会议，以上报告。至于，空气污染、经济发展，我们尽我们最大的力量，基本上我们团队几乎每一天都在为高雄的经济在拼，还有空气污染。我们刚刚连议长都讲话了，空气污染真的是很严重，我们都晓得。我们4月11号等行政院开完会议之后再说，好吗？钱在人家的手上，钱在行政院手上，好不好？好，谢谢。好好好。